到台南的。台南，请问是台南市区下车吗？周二下午离峰时段，不少民众在客运售票口排队。不过以后这种优惠促销票价也不再那么便宜了。我觉得还好哎。怎么说？因为它涨幅其实只有一点点，就是你没有太长搭的话，其实没有什么感觉。涨蛮多的，我觉得。就到可能会斟酌吧，看有哪几家会比较便宜。对，货比三家这样子。一例一休上路后，各界人士成本飙涨。原本公路总局跟客运业者协调在春节期间不涨票价，不过现在连假才刚一结束，就有业者打算开第一枪。统联客运在台北转运站的荧幕满满显示的都是打折票价，不过在网站上却已经悄悄公告，13号开始九成路线全面调涨。业者对此不愿多做回应。统联客运台北到高雄一般票价从530元调到580，幅度在整体中算是不高的。台北到台中促销时段飙涨70元，相当于一个便当的价格。台北到台南促销时段更是三级跳，从220元冲到370元，涨了近70%。3:25往博泰太保博子港前过关的旅客。公路总局表示，调整金额还未达到核定上限，并且都有照程序走。虽然涨势成定局，不过还是会持续跟其他业者沟通，希望票价都能控制在民众可以接受的范围。大爱新闻黄一杰、邓英中台北。